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早安，大家平安。我们要来进入罗马书第20天的共读。今天早上我们要请曾慧兰执事来带领我们大家做开始的祷告。让我们同心来祷告。慈爱的天父，谢谢你，在每天清晨的时刻，我们透过圣经共读的时间，来领受主的恩典，让主的话语喂养我们的灵命。我们献上感谢，求主保守眷顾我们的教会。迦南教会在迈入60周年的时刻，在各项福音事工的推动，都有主的恩典在其中，事工皆能顺利完成。能将主的救恩大大宣扬，引领更多人来到主的宝座前。因我们手所做的工，都是为要荣耀主的名。也求主让我们在患难中也能欢欢喜喜，让我们凡事顺服圣灵，而非服从本性。让主的话语成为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引领我们走在义的道路。我们将以下共读的时间交托在主的手中，求主保守。祷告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阿们，谢谢。我们在罗马书要进入了这个第3个主题成圣的最后一段了。神在成圣上的公义，特别是罗马书的第8章，让我们能够清楚明白为什么上帝赐下圣灵，以及我们要如何与圣灵来同工，才能够成圣。那昨天的第7章后半段，那是保罗的一个很重要的论述，就是提到律法不能救人来脱离罪，因为罪趁着机会，借着诫命来诱惑我，这我包括不同的我，但是每一个人都有这样的经历，并且罪借着诫命来杀了我，使我们进入死亡，与罪一起同死，最后的是灭亡。但我也知道住在我里面，就是我肉体之中没有善，因为立志为善由得我，行出来由不得我。这样看来，一方面我内心顺服上帝的律，另一方面肉体却顺服罪的律，所以好像是一个非常绝望，就是人没有出路，因为不管在如何的努力但是都没有盼望。那所以昨天我们提到，这是一个灵的我与肉体的我的征战。律法虽是属灵的，但是我是属肉体，而且已经卖给了罪。那肉体的我的矛盾就是像良善的律法的时候事与愿违。那在自我反省当中，看出罪借着律法使肉体的我来行恶，而罪的律就是拦阻破坏人向神活的善行。那我们的内心的交战会因着罪的律，借着肉体的我把我从神的律当中来掳去，但耶稣基督能够救我们脱离肉体的我和必死身体的下场。还有就是当我们属灵的我能够顺服神，肉体的我顺从罪，那这个的一种困境。所以如何让耶稣基督救我们脱离的一个离开这样的困境呢？那在今天的第8章，那保罗给我们一个非常清楚的看见和连结，就是圣灵能够救人脱离肉体的权势。那第8章第2节，赐生命是生命的圣灵的律，在基督耶稣里从罪和死的律当中把你释放出来。所以圣灵的律呢，让我们赐给我们新生命，而这新生命是不再被罪的律和死的律所捆绑。那特别在第8章当中，灵或是圣灵呢，总共出现了21次所以是整个罗马书当中，从第2章29节讲到圣灵，第5章第5节讲到圣灵，那接着就是来到了第8章，几乎整章呢都以圣灵为焦点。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保罗在写罗马书的时候，他要向人来介绍圣灵，他并不是一开始，而是他把它集中在这一章。好，那么就接着请慧兰姐带我们来读第8章，请从第1节先读到第4节。第1节，如今那些活在基督耶稣生命里的人，就不被定罪，因为圣灵的法则就是那使我们跟基督耶稣联合而得生命的，已经从罪和死的法则下把我们释放出来。摩西的法律因人性的软弱而不能成就的，上帝却亲自成就了，
上帝差遣自己的儿子的罪里面的罪，把罪除去。上帝这样做是为要使法律的正当要求实现在我们这些不服从本性、只顺服圣灵的人身上。好，那所以第8章的第1节到第4节是讲到，在耶稣基督里面的人，在律法的地位上无法再判为罪，就是已经无罪。因为第7章前段提到，基督徒心中有2个律在挣扎，而且通常都是恶的律呢胜过善的律，所以才会这种觉得自己真是苦啊，真是悲惨。所以基督徒呢也往往会有这样子的情形，就是有过度的罪恶感，可能在还没有信主之前，那这罪恶感不会这么强烈，但是因为信主之后或是明白律法之后，会有过度或是多重的这种没有遵守律法，会有没有按照良心的道德良知，所以会觉得自己没有办法胜过。但保罗在这一段当中来证明在基督里不再被定罪，并且呢讲到基督他完成的救赎。第1节提到活在基督耶稣里生命的就不被定罪，因为赐生命的律和在基督里赐生命圣灵的律就是赐生命的圣灵，所以讲到我们的生命是从圣灵而来，就不再被定罪。定罪呢就是判罪惩处责罚。好，那在5章16节、5章18节跟8章1节这也是圣经当中被惩罚、被责罚、被定罪。好，那这个是只有在罗马书当中才有用到这个字好，那但是呢，赐生命的圣灵，就是现代中译本翻成圣灵的法则，因为前面讲到是律法的法则，罪的法则，但是也有圣灵的法则，让我们跟基督耶稣联合。那这个圣灵这句话的意思就是生命的圣灵它所运行的规范，或是赐生命的圣灵所运行的法则，让我们能够跟基督来联合。所以我们要基督上十字架，然后为我们死，然后复活，但是这个是他所做的部分，而我们的部分呢需要透过圣灵，所以没有借着圣灵我们没有办法跟基督来联合，是这一段的重点。那这个律呢就是一种权威，那圣灵的律或是从罪的律和死的律，从罪的圣灵的律呢也可以代表是一种圣灵在基督徒里面所发出的权威，还有感动或是催逼，就是圣灵的法则，感动我们，催逼我们，然后带领我们跟基督联合，并且从罪的律、死的律当中释放出来。摩西的律法，这里摩西的法律，就第3节，律法因肉体的软弱而无能为力所以昨天讲到，当我们肉体死了，这个罪就没有办法继续在肉体上面来生效，但上帝呢却差遣自己的儿子，使他跟我们人相同的罪性那讲到说律法呢因为肉体而软弱，使人称义的事对律法来说是不可能的，因为人没有办法靠肉体来称义，所以律法无能为力。那软弱是指包括我们的身上的软弱，而且是一个持续存在的软弱。那因为肉体的软弱不是肉体的软弱，是我们的软弱是因为有肉体而软弱，不是在指肉体的部分，因为我们都是属肉体的。但是呢在第3节提到说，因为罪的缘故，上帝差遣自己的儿子成为了人，并且有最深肉体的形状，所以将在肉体上把罪呢来定罪那所以第3节是耶稣他怎么样救赎我们，就是耶稣和我们一样有罪的身体成为最深的样子，最深就是带有罪的记号的肉身，就是人的身体，那就是耶稣用了人身体肉身的样子，那这个形状就是一个样式，最深的形状就说明耶稣完全认同人的肉身，但又不是跟人的肉身完全一样，因为耶稣根本不同，就是他没有原罪，他不是从人的肉体所生，他是从玛利亚所生，但是由圣灵感孕，
但是它不是借着肉体的情欲，然后这样所生下来。所以保罗用形状这个字不是把耶稣直接说耶稣的身体是罪的身体。所以这也是耶稣他为什么要道成肉身，圣灵感孕。那如果耶稣跟我们一样从罪的身体当中情欲当中所生下来的时候，那耶稣他就跟我们一样都在情欲中，但耶稣是在圣灵当中，所以他是由圣灵来感孕。那并且耶稣取了罪身的样子，为了对付罪，在肉体中定了罪。那这句话真的是和本是非常的深奥，但现在周译本的解释呢就比较清楚。上帝差遣自己的儿子，使他有了跟我们人相同的罪性，为要宣判人性里面的罪，把罪除去。那在和本当中有一个小字，就是为了对付罪，或翻译成做了赎罪祭。那这个赎罪祭是74译本当中的翻译。那但是意思就是说，上帝为了罪的缘故，差遣他的儿子成了人的形状。所以耶稣来整个成为人的这件事情，从他出生为人就是为了赎罪。那就是跟我们人有相同的罪性，就是罪的形状，就是肉体。那甚至呢，因为这样子能够把罪除去，就是定了罪案。这和本。那和修本是在肉体中定了罪，就是把罪这件事情呢真的判为罪，或是说对罪做了判决。所以这个第3节呢，保罗非常小心的使用一些字，就是不要去亵渎或是降低或是贬义基督他的身份，但是也让人可以感受到耶稣和我们同样为人，在那个困境当中，但是耶稣为我们开了一条路。所以人被定罪跟耶稣的肉体呢并不是直接关系。上帝对被称为义的人这个有罪的判决是在耶稣的肉身上来执行。所以被称义的人他所应该付的代价，当耶稣道成肉身并且在十字架上死的时候呢，就已经来完成和满足了。所以并不是靠着我们有什么样的功劳。第4节说，上帝这样做是要使法律上的正当要求实现在我们这些不服从本性只顺服圣灵的人身上了。所以法律的要求就是律法的义。那这个义呢是正当要求或是公义的要求，不是指行为，是律法它就是一定要满足律法的正当性。而成全成就就是实现在耶稣基督的身上，并且实现在跟随随从按照耶稣基督对不起，按照圣灵随从圣灵的人身上。所以耶稣他替我们死，他取了我们人肉身的样子。律法的要求可以成就在我们身上，而我们在律法或是在地位上就能够站在无罪的这一方。所以耶稣替我们死的目的，就是代替我们满足律法对罪在公义的正当要求。好，接着再请慧兰姐带我们读第5节到第8节。第5节，因为服从本性的人意向于本性的事，顺服圣灵的人意向于圣灵的事。意向于本性就是死，意向于圣灵就有生命和平安。所以意向于本性的人就是跟上帝为敌，因为他们不顺服上帝的法则，事实上也不能顺服。服从本性的人不能够得到上帝的喜欢。以上。好，谢谢。那在耶稣基督人除了在律法上地位上无罪，并且呢他过去随从肉体，但是因着圣灵如今随从圣灵，并且能够因信称义，因信成圣。那这个成圣的过程就是需要靠着圣灵的帮助。服从本性的人意向本性的事。好，那这个现代中译本特别把这个字把它分开。好，那和本的翻译是随从肉体跟随从圣灵。好，那但是
在现代中译本是用服从本性的人，好，那他会去顺服着自己的肉体，但是随从肉体的人会体贴肉体的事情，随从圣灵的人呢却体贴圣灵的事情。随从就是按着肉体或是按着圣灵，体贴就是思想，就是他会专心或是把他的心思放在他的上面，所以现在中译本用意向这个字，就是他的意念呢向着这个地方来行。神的灵和肉体的冲突当中，只要允许肉体或是让肉体来决定他们生命方向的人，就是站在肉体那一边人；但是让圣灵来决定他们生命方向的人，就是站在圣灵这一边的人。好，所以我们只能够做出选择，我们是要随从情欲，还是要随从圣灵？我们要随从肉体，那就按着肉体的想法。那我们就是一天到晚睁开眼睛起来就是想着肉体的事情，但是我们随从圣灵，我们每天睁开眼睛头脑开始活动的时候就想着是圣灵的事情，因为意向于本性就是死，意向于圣灵就有生命和平安。体贴肉体的结果就是与神为仇，肉体的死亡，灵性的死亡。与神为仇是因为原因是不服神的律法，因为神的话呢虽然知道立志行善，却写不出来，因为我们只有依靠肉体，只想要达到60分，但是依靠圣灵呢，却让我们知道，除了60分，我们还要继续的往100分来努力和迈进，要讨神的喜悦，要完全。所以体贴圣灵的结果呢，就是生命和平安。特别平安这个字呢，不仅仅是平安的状态，还讲到一个和平，或是一个和好。这个和平呢就有很多的方面，跟上帝和平，在上帝面前，上帝看到我们不会生气，在人的面前与人和好，不会看到人对人生气，或是别人对我们生气，就是在情绪上，在关系上，在状态上都是一种平安了。所以这平安特别强调就是在关系上面。所以意向于本性的人就是跟上帝为敌，不服从上帝的法则，事实上也不能顺服。那不服从是一个军事用语，就是军人不服从命令，但是呢，它是一个现在式，就是意向于肉体的人，他就是持续的不服从，好，那就是就是敌人的不服从，那这个不是敌人，军人的不服从，那就是一个很严重的事情。好，那这个军人如果不服从，好，那这个军人就是只能够被拔职，好，被抓去关。好，那事实上呢，也是不能服从，不仅是我们想要服从，连我们本质上也无法服从，因为我们是靠着肉体的意念，就无法服从。因为服从本性的人，就是体贴肉体的人，属肉体的人是无法使神喜悦，无法讨上帝的喜悦。所以从亚当的2个儿子该隐和亚伯就可以看出这2个，一个可能就是比较属肉体，一个可能就是比较属情欲，对，属圣灵。那所以亚伯他献祭的时候，那他会按着他里面的意向本性体贴，那他会想要去追求神所喜悦的事情。但是该隐呢，可能就是按照自己的肉体，多体贴自己的想法，以至于呢，他就成为神所不喜悦的人。所以后来事实我们也看到，该隐杀了亚伯，而这个该隐呢，就是一个按照肉体，那他一看到不喜欢的事情，那就出手就动手。所以体贴肉体的意思，不是只有讲到人喜好世间的炎热，甚至是讲到体贴肉体，就是还活在一个罪的状态，甚至就是指人尚未重生。所以有时候会在教会当中，或是别的教会会听到有人在说基督徒体贴肉体，这句话呢，如果按照罗马书的标准呢，比叫人去死还严重。因为说这个人体贴肉体，那就讲这个人他根本连得救都还没有得救，还是一个属肉体的状态。所以这句话呢，我们其实要很小心的使用。可能我们嘴巴说的时候没有什么想法，但是当我们读了罗马书，知道体贴肉体这件事情呢，就是代表他根本连重生都还没有，还在一个属肉体，是一个罪的状态，是一个非常罪恶的状态的时候呢，我们就要避免去用这样的话来去责备基督徒。好，再请慧兰姐带我们来读最后的第9节到11节。第9节，至于你们，既然上帝的灵住在你们里面，
你们的生活就不受本性的支配，只受圣灵的管束。没有基督的灵的人就不属于基督。可是基督若住在你们里面，纵使你们的身体将因罪而死，上帝的灵要使你们活，因为上帝已经使你们成为义人了。上帝的灵使耶稣从死里复活，如果这灵住在你们里面，那么这位使基督从死里复活的上帝，也要借着住在你们里面的圣灵，把生命赐给你们那必朽的身体。以上。谢谢。神的灵若住在意向于圣灵、体贴圣灵的人的心中，那人呢，就由这里面的圣灵，心里面的圣灵呢，就不再属肉体，在地位上是属圣灵。但如果人没有基督的灵，就不是属基督的。所以上帝的灵住在我们的里面的时候，好，那我们就是随从就是属圣灵啊。好，所以在哥林多前书的第2章，好，这个属灵的人参透万事啊。好，那这个怎么样成为一个属灵的人？好，那这个属灵好，就是让圣灵住在我们的里面。好，那里面第1节的后面也讲到是基督的灵呢。好，所以基督的灵和神的灵，那在理论上看起来是2件事情，因为这一节里面就出现2个，一个是神的灵，就是上帝的灵，然后呢又讲到了圣灵，然后又讲到了基督的灵，所以不只讲2个，只讲到3个，圣父、圣子、圣灵，都在罗马书第8章第9节，都以灵的方式来呈现。好，那在理论上看起来是不一样，实际上呢却是相等。所以3位一体呢，也在这一节当中，罗马书的8章9节，也是一个呈现。好，那在耶稣受洗的时候，在约旦河当中，耶稣受洗，然后有天开了，有声音，有圣灵仿佛鸽子降下来的声音说：“这是我的爱子。”也是3位一体的呈现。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虽然圣经当中没有3位一体这个字，但是神的灵、基督的灵、圣灵，那这本身呢，都是又是3，又是1，又是1，又是3呢。好，那所以其实我们还是可以把它通用，没有特别的需求的时候，其实不用把它区分。好，但如果我们要特别要去强调上帝，那我们就可以从这当中去区分，属神的灵、属基督的灵，还有圣灵。第10节说，基督若住在我们里面，纵使你们的身体因罪而死，圣灵却要使上帝的灵要使你们活，因为上帝已经使我们成为义人。所以基督在我们心里面的时候，即便我们年纪到了，岁数大了，身体已经走不动了，必须要要肉体要离开我们，但是我们的心呢，内心是心是一天一天心是一天呢。好，那这也是哥林多前书所告诉我们的，因为有里面的圣灵，让我们日日更新。因为里面的灵呢，圣灵是不会跟着年纪，不会长皱纹，不会白头发，不会掉牙齿，不会感冒或是住院生病，而是圣灵只会担忧。所以这也是后面的第8章要讲到的。这个圣灵会担忧，所以但是圣灵呢，却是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活着。所以在这里讲到的灵呢，都是单数的形态，可能指圣灵，也可能指人的灵呢。好，那是指圣灵，就是圣灵因着义的缘故赐生命给我们。若死时的灵，就是身体虽然臣服于暂时的死亡，但人的灵因着称义而存活。所以2个都可以解释得通。但是我们里面的灵，是我们里面的灵是指里面的圣灵，还是指人的这个身心灵的灵？2个都可以解释得通。不过除了8章15、16节之外，其他都指圣灵，所以应该是指我们里面的圣灵使我们能够被称为义。所以我们能够称为义，是因为我们的信心，这个信心是因为相信耶稣基督的救赎，而使我们脱离罪的律和死的律，并且呢，让我们能够成圣。所以也是我们圣灵继续住在我们身体的里面。所以圣经也说我们的身体是圣灵的殿。所以因着我们身体里面的圣灵，让我们能够跟神有和谐美好的关系，就如同亚当的小儿子亚伯一样，在上帝的面前被上帝所接纳，所以他所奉献的上帝都接纳。
但是我们如果没有让圣灵住在我们里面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在上帝面前跟上帝有好的关系。我们看到上帝的时候，我们就会躲会闪。11节最后一节，上帝的灵使耶稣从死里复活。如果这灵住在你们里面，那么这位赐基督从死里复活的神，也要借着住在你们里面的圣灵，把生命赐给你们那必朽的身体。所以保罗在这边先做了一个小小的结论，就是有身体就要有圣灵，有圣灵才会有生命。那通常我们都是看到有身体就有生命，但是我们不晓得那个生命只是短暂的生命，是属肉体的生命，但是有圣灵才会有永生。所以耶稣基督如何从死里复活，是借着圣灵的大能使他从死里复活。同样我们也要追求永生，追求重生，追求新造的人的生命，也要借着圣灵。所以这里的复活呢，让基督从死里复活，那就是他意思是说，让基督把从死里面叫醒过来，或是耶稣从死里面重建起来。所以这个复活的意思是把他叫醒，或是把他重建。所以我们基督徒死了被复活那天，也是被叫醒的时候，也是借着我们的圣灵，使我们能够活着。所以这里提到11节的后半段，上帝让耶稣如何复活，也要让上帝也要借着同样的圣灵住在我们里面的圣灵，让我们活过来，活过来。但那活过来呢，我们现在都是活过来，我们怎么再活过来？那它指的可能也包括最后的这个审判的这个复活，让我们的复活也是借着圣灵。所以这个使徒信经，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的复活，身体的复活也是跟着圣灵。第3段就是我信圣父，我信圣子，我是圣灵。那在异端里面会说，耶稣只有救赎我们的灵，没有救赎我们的肉体，所以灵肉分开，特别是诺斯底主义统一教，然后就会把它区分。但是呢，在这里讲得很清楚，我们的身体也被救赎，所以不用再用其他方式让我们的身体得救。统一教就会在这边见缝插针，就必须要透过什么样子的灵肉的什么修炼，才能够救赎肉体。虽然耶稣只能够救赎我们灵魂，但是肉体还没有得赎，这都是没有好好的读罗马书。当我们好好的读圣经的时候，我们就不会被异端的话术所欺骗。所以我们耶稣的救赎不仅仅是救赎我们的灵魂，也救赎我们的身体，所以我们的身体才能够成为贵重的器皿，才能够成为圣洁的器皿，让圣灵继续的居住。所以我们能够复活，我们能够重生，是因为耶稣的替赎，还有圣灵的内住。所以这一段里面讲到基督徒在地位上是非常的稳固，因为有耶稣的替赎，不但我们的身、我们的心、我们的灵都要得救，甚至前面第7章讲到的罪和死，还有灵跟这个随从圣灵的这种两者的征战呢，并不会让基督徒地位上的丧失，因为这是基督徒可以确信的。所以我们要做的事情不是用悲观、消极、绝望看自己无救，而是我们要向着意向于，就是要体贴圣灵。那这也是加拉太书里面所提到的，顺着情欲撒种就收败坏，顺着圣灵撒种就收永生。所以我们每一天读神的话，需要圣灵的启示和感动，就是在圣灵当中来撒种，让我们的这个永生的生命不断的长大，信心的种子能够不断的长大，能够长成一棵大树，能够顺服在上帝的带领之下。所以今天这段第8章，那非常的密集，但是它只是一个转化的过程。从第7章是一个非常绝望，这个绝望呢，第7章的绝望比第2章的绝望还要绝望因为第2章讲到说没有义人，连一个都没有，因为每个人都是偏离的神。但是到第7章就是已经知道耶稣基督因信称义了，可是我们还是居然没有办法进入那个平安喜乐当中，那是因为罪的律和在情欲肉体在交战。但是呢，在第8章就让我们明白，我们能够脱离这样肉体的权势，脱离这个死的律，能够走出一条路来，是因着圣灵的帮助。所以今天的1、2节讲到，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的人就不被定罪了，
为什么在耶稣基督里人不被定罪呢？是因为赐生命的圣灵的律在基督耶稣里，从罪和死的律把你释放出来。所以我们要能够天天喜乐，天天平安，天天感谢主。好，这是因为圣灵。所以圣灵充满不是只有外在的外显的，好，只有这些方言的行异能的赶鬼的。圣灵的充满就是让我们能够活出平安和喜乐，能够赞美神，能够感谢神，能够知道我们不再是罪人，知道是耶稣救了我们，赎了我们的罪，这都是圣灵在我们身上所做的工作。而第5节到第6节说，因为随从肉体的人体贴肉体的事，随从圣灵的人体贴圣灵的事。体贴肉体就是死，体贴圣灵就是生命和平安。所以我们的体贴就是要我们的身心灵全人意向于圣灵。所以我们眼睛张开，不再是追求肉体的满足，是要追求这个灵里面的满足。我们要怎么样让上帝的话语来喂养我们，让我们的灵命长大？我们要怎么样去用爱心说诚实话，让我们的灵能够有公义正直？我们要如何为教会、为社会、为国家、为立法院来祷告？要追求上帝的国，而先求神的国和神的义，不要思虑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因为这都是属肉体的人在追求的。但是我们追求的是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这样我们才能够得着永生平安，就是和平，与人的关系，与神的关系。最后第11节，然而使耶稣从死人中复活的上帝的灵，就是神的灵，落住在你们里面。那使基督从死人中复活的，就是那一位圣灵，也必借着住在你们里面的圣灵，使你们必死的身体又活过来。所以我们看到三位一体，这个巧妙的分工，还有合一的工作。所以我们每个的得救，不是只有单因着耶稣而已，也是因着神，也是因着圣灵，让我们能够有一个得救重生，因信称义到因信成圣的生活。好，我们今天分享到这边，盼望这一段经节呢，我们能够多读几次，多消化几次，能够多多思想，相信圣灵会继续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来动工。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借着罗马书所教导的，让我们能够明白，我们得救不仅是灵魂的得救，也是心思的得救，也是身体的得救，是全人的得救。感谢你让我们能够在圣灵的帮助底下，让我们能够活出基督的样式，也让我们明白我们要如何顺着圣灵来撒种，在每一天每一个时刻，每一年，我们都要长大成熟，而不再是做婴孩让我们能够离开道理的开端，能够竭力进入到完全的地步，让我们能够学像耶稣活出基督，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彰显上帝的荣耀，也让我们的生命有圣灵的同住，使我们身体能够成为圣灵居住的殿，让我们立志行善，有圣灵的帮助，行出来就由圣灵来带领让我们能够活在神你的带领当中，来荣耀神，也使身边人得到益处。我们现在我们祷告祈求和感谢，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们。谢谢大家，大家平安，谢谢。谢谢牧师，谢谢牧师，谢谢牧师平安，平安，谢谢牧师平安，平安。神已听见我的呼求，他也明白我的渴望，放下重担，脱去一切残累，恢复神照我的荣美形象，永在地神创造万物的主，他的智慧无法测度，疲乏的他自能力软弱的他加力量，等候耶和华你重新的你，如鹰展翅上腾，翱翔在神的国度里，艰难的风暴，单单注视你
上腾，翱翔在神的国度里，领受神灵恩膏和大能，活出美好自由的风。每当环境的冲击像海啸一样临到的时候，你要将眼目单单注视你的神，因为这正是神新的工作季节的开始。你要等候，因为神会将得胜的意念放在你心中。你要展翅，因为神会把机会摆在你的面前，唯有他能够带领你飞越风暴，重新翱翔。